拥有百年历史的福乐纪念公园，近年来为了服务华人家庭，陆续开发优美的庭园，而全新开发的挚爱家族陵园，更希望透过美景与艺术的结合，表达亲情永存以及对生命的尊重。福乐纪念公园全新开发的福地挚爱家族陵园的开幕剪彩，吸引了多个华人家庭到访参观。而陵园内这座超过15英尺宽的“生命的奥秘”雕像，由18座真人大小的雕像组成，相当吸睛。福乐纪念公园表示，这座雕像艺术品寓意在彰显亲情永恒不灭的感动，以及对生命的尊重。在这个地方呢，我们就是想要让每一个人感觉到，就是说我们在这里，我们都是尊重每一个生命，所以我们在这里做这个美丽的花园的时候，也是希望来这个地方能够尊重到每一个人的人生，好，有一个圆满的开始跟一个圆满的结束。福乐纪念公园表示，这座新开发的陵园设有喷泉、镶嵌壁画以及大理石雕像等等装饰，加上地理位置绝佳，是相当优美的福地。我们这个地呢，从这片一直到那一片，我们整个这个观景都很美，可以看到整个 San Gabriel 哈，我们圣盖博所有的山。那么在那边我们还有一个特别的喷水池，所以都会有水的声音，所以听起来非常的舒服。在南加州超过一个世纪的福乐纪念公园，在近几年越来越重视服务华人民众，透过刻意经营的优美景观以及具有竞争力的价格，也吸引了不少华人民众前往参观。他们以前都是因为是外国人去 manage 这个公司，然后来呢就成立了一个华人的部门，所以最近这几年呢就会让那个华人也知道有这另外一个选择这样子。福乐纪念公园表示，陵园之内有多种福地类型，并有半私人以及私人家族墓园的设计，预计将能够相当符合华人文化中家族齐聚一堂的需求。